博士的18伏5.0电池，这个电池是充不进电，电量显示按下去呢，能看见有一个灯珠啊，微弱的闪一下，视频可能是拍不清楚的。这个是广东阳江粉丝寄过来的，看这个电池也是拆过，这个堵头啊都拆掉了。我们把它打开检查，电池的内芯就是这样子的。这个是 LG 的电芯啊，黄颜色的。博士用电芯用的挺杂的，很多品牌的电芯。我们使用万用表测量每一组电芯的电压，第一组3.659正常，第二组3.644，659、644有15的压差，这个不算大。然后第三组在这里，好，第三组为0，第三组就是故障的。第四组3.682和这些个又有压差，有40将近40的压差，这个就有点大了。然后第五组3.683，等于是这个电池呢，它是一组电芯故障，然后呢有压差，压差呢有大概40毫伏。这个电池的维修呢，我们要替换这组电芯，我们就先把电芯拆下来，然后呢好电芯上仪器测量容量内阻，根据它的容量内阻匹配一样的电芯进行替换。所有的电芯我们就拆下来了，这里的2颗是故障的，我们就把它报废处理。剩余的8颗电芯呢，我们需要去测量它的容量内阻，根据它的容量内阻来匹配电芯，但是这个可能有一点难，因为它这个电池是2017年的，这个电池已经有7、8年的时间了，就是说时间比较老。这是第一个，第二一个，它这个原来剩余的电芯啊，它的内阻还比较高，并且还不太一致。我们看一看，像这个内阻32了，这个34、28，这个内阻相差就比较大了，28、30。29、28，也就是说它的容量肯定就是没有剩余多少，会比较难配。我们先去测容量。好的，朋友们，这里的8颗好电芯容量测量完成了，我们看一下数据，可以看到它的容量几乎都是在1800左右，有一些低的只有1600多，最高的也就只有1820。这个容量是非常低的，它全新状态下是2500，现在1800，也就是说它的衰减已经达到了70%，这个内阻也非常的高，像这种的话就没有使用价值了，可以说它就已经应该退役了。锂电池它的衰减是从80%开始，它是加剧的，所以这个的电芯接着使用意义就不大了。这种情况最好还是全部更换，全部电芯。原来的电芯衰减太大了，没有必要使用了，内阻都20多、30多了。这个是全新的名牌的一尾30P，单颗是3.0安时的，两边就是6.0，等于就是给它升级了，全新 A 品电芯，直接安装。这边是负极，然后正极。电芯我们2头都贴了轻颗纸了，电池装好了，正负极没有错，就开始焊接。电芯焊接完成，我们再焊回原来的点位，看看我们的焊接强度，敲一下，可以啊，不会脱落的，非常牢固的。然后按下电量显示，可以点亮1格电，原装的充电器测试充电，可以，充电是闪灯，没有问题的。测量一下内阻，全新的，看看内阻有多低，34，复测电压，第一组3.696、3.694、3.696、695、695，压差是0.002，一致性很好。好的，朋友们，这个电池呢就是维修完成，它现在的容量是6.0。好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感谢广东阳江粉丝支持。博士的18伏5.0电池，这个电池是充不进电，电量显示按下去呢，能看见有一个灯珠啊，微弱的闪一下，视频可能是拍不清楚的。这个是广东阳江粉丝寄过来的，看这个电池也是拆过，这个堵头啊都拆掉了。我们把它打开检查，电池的内芯就是这样子的。这个是 LG 的电芯啊，黄颜色的。博士用电芯用的挺杂的，很多品牌的电芯。我们使用万用表测量每一组电芯的电压，第一组3.659正常，第二组3.644，659、644有15的压差，这个不算大。然后第三组在这里，好，第三组为0，第三组就是故障的。第四组3.682和这些个又有压差，有40将近40的压差，这个就有点大了。然后第五组3.683，等于是这个电池呢，它是一组电芯故障，然后呢有压差，压差呢有大概40毫伏。这个电池的维修呢，我们要替换这组电芯，我们就先把电芯拆下来，然后呢好电芯上仪器测量容量内阻，根据它的容量内阻匹配一样的电芯进行替换。
所有的电芯我们就拆下来了，这里的2颗是故障的，我们就把它报废处理。剩余的8颗电芯呢，我们需要去测量它的容量内阻，根据它的容量内阻来匹配电芯，但是这个可能有一点难，因为它这个电池是2017年的，这个电池已经有7、8年的时间了，就是说时间比较老。这是第一个，第二一个，它这个原来剩余的电芯啊，它的内阻还比较高，并且还不太一致。我们看一看，像这个内阻32了，这个34、28，这个内阻相差就比较大了，28、30、29、28，也就是说它的容量肯定就是没有剩余多少，会比较难配。我们先去测容量。好的，朋友们，这里的8颗好电芯容量测量完成了，我们看一下数据，可以看到它的容量几乎都是在1800左右，有一些低的只有1600多。最高的也就只有1820，这个容量是非常低的。它全新状态下是2500，现在1800，也就是说它的衰减已经达到了70%，这个内阻也非常的高。像这种的话就没有使用价值了，可以说它就已经应该退役了。锂电池它的衰减是从80%开始，它是加剧的，所以这个的电芯接着使用意义就不大了。这种情况最好还是全部更换。更换全部电芯，原来的电芯衰减太大了，没有必要使用了，内阻都20多、30多了。这个是全新的名牌的一尾 30P， 单颗是3.0安时的，两边就是 6.0， 等于就是给它升级了，全新 A 品电芯，直接安装。这边是负极，然后正极，电芯我们两头都贴了轻颗纸了，电池装好了，正负极没有错，就开始焊接。电芯焊接完成，我们再焊回原来的点位，看看我们的焊接强度，敲一下，可以啊，不会脱落的，非常牢固的。然后按下电量显示，可以点亮1格电，原装的充电器，测试充电，可以，充电是闪灯，没有问题的。测量一下内阻，全新的，看看内阻有多低，34，复测电压。第一组3.696、3.694、3.696、695、695，压差是0.002，一致性很好。好的，朋友们，这个电池呢就是维修完成，它现在的容量是 6.0。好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感谢广东阳江粉丝支持。博士的18伏 5.0 电池，这个电池是充不进电，电量显示按下去呢，能看见有一个灯珠啊微弱的闪一下，视频可能是拍不清楚的。这个是广东阳江粉丝寄过来的，看这个电池也是拆过，这个堵头啊都拆掉了。我们把它打开检查，电池的内芯就是这样子的。这个是 LG 的电芯啊，黄颜色的。博士用电芯用的挺杂的，很多品牌的电芯。我们使用万用表测量每一组电芯的电压，第一组 3.659 正常，第二组 3.644， 659、644有15的压差，这个不算大。然后第三组在这里，好，第三组为0，第三组就是故障的。第四组 3.682， 3.682和这些个又有压差，有40将近40的压差，这个就有点大了。然后第五组 3.683， 等于是这个电池呢，它是一组电芯故障，然后呢有压差，压差呢有大概40毫伏。这个电池的维修呢，我们要替换这组电芯，我们就先把电芯拆下来，然后呢好电芯上仪器测量容量内阻，根据它的容量内阻匹配一样的电芯进行替换。所有的电芯我们就拆下来了，这里的2颗是故障的，我们就把它报废处理。剩余的8颗电芯呢，我们需要去测量它的容量内阻，根据它的容量内阻来匹配电芯，但是这个可能有一点难，因为它这个电池是2017年的，这个电池已经有7、8年的时间了，就是说时间比较老。这是第一个，第二一个，它这个原来剩余的电芯啊，它的内阻还比较高，并且还不太一致。我们看一看，像这个内阻32了，这个34、28，这个内阻相差就比较大了，28、30、29、28，也就是说它的容量肯定就是没有剩余多少，会比较难配。我们先去测容量。好的，朋友们，这里的8颗好电芯容量测量完成了，我们看一下数据，可以看到它的容量几乎都是在1800左右，有一些低的只有1600多。最高的也就只有1820，这个容量是非常低的。它全新状态下是2500，现在1800，也就是说它的衰减已经达到了70%，这个内阻也非常的高。像这种的话就没有使用价值了，可以说它就已经应该退役了。锂电池它的衰减是从80%开始，它是加剧的，所以这个的电芯接着使用意义就不大了。这种情况最好还是全部更换。
更换全部电芯，原来的电芯衰减太大了，没有必要使用了，内阻都20多、30多了。这个是全新的名牌的一尾 30P， 单颗是3.0安时的，两边就是6.0，等于就是给它升级了，全新 A 品电芯，直接安装。这边是负极，然后正极，电芯我们两头都贴了轻颗纸了，电池装好了，正负极没有错，就开始焊接。电芯焊接完成，我们再焊回原来的点位，看看我们的焊接强度，敲一下，可以啊，不会脱落的，非常牢固的。然后按下电量显示，可以点亮一格电，原装的充电器，测试充电，可以，充电是闪灯，没有问题的。测量一下内阻，全新的，看看内阻有多低，34副测电压。第一组3.696 3.694 3.696 695 695，压差是0.002，一致性很好。好的朋友们，这个电池呢就是维修完成，它现在的容量是6.0。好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感谢广东阳江粉丝支持。博士的18伏 5.0 电池，这个电池是充不进电，电量显示按下去呢，能看见有一个灯珠啊微弱的闪一下，视频可能是拍不清楚的。这个是广东阳江粉丝寄过来的，看这个电池也是拆过，这个堵头啊都拆掉了。我们把它打开检查，电池的内芯就是这样子的。这个是 LG 的电芯啊，黄颜色的。博士用电芯用的挺杂的，很多品牌的电芯。我们使用万用表测量每一组电芯的电压，第一组3.659正常，第二组3.644，659、644有15的压差，这个不算大。然后第三组在这里，好，第三组为0，第三组就是故障的。第四组3.682和这些个又有压差，有40将近40的压差，这个就有点大了。然后第五组3.683，等于是这个电池呢，它是一组电芯故障，然后呢有压差，压差呢有大概40毫伏。这个电池的维修呢，我们要替换这组电芯，我们就先把电芯拆下来，然后呢好电芯上仪器测量容量内阻，根据它的容量内阻匹配一样的电芯进行替换。所有的电芯我们就拆下来了，这里的2颗是故障的，我们就把它报废处理。剩余的8颗电芯呢，我们需要去测量它的容量内阻，根据它的容量内阻来匹配电芯。但是这个可能有一点难，因为它这个电池是2017年的，这个电池已经有7、8年的时间了，就是说时间比较老。这是第一个，第二一个，它这个原来剩余的电芯啊，它的内阻还比较高，并且还不太一致。我们看一看，像这个内阻32了，这个34、28，这个内阻相差就比较大了，28、30。29、28，也就是说它的容量肯定就是没有剩余多少，会比较难配。我们先去测容量。好的朋友们，这里的8颗好电芯容量测量完成了，我们看一下数据，可以看到它的容量几乎都是在1800左右，有一些低的只有1600多，最高的也就只有1820。这个容量是非常低的，它全新状态下是2500，现在1800，也就是说它的衰减已经达到了70%，这个内阻也非常的高，像这种的话就没有使用价值了，可以说它就已经应该退役了。锂电池它的衰减是从80%开始，它是加剧的，所以这个的电芯接着使用意义就不大了。这种情况最好还是全部更换。更换全部电芯，原来的电芯衰减太大了，没有必要使用了，内阻都20多、30多了。这个是全新的名牌的一尾 30P， 单颗是3.0安时的，两边就是6.0，等于就是给它升级了，全新 A 品电芯，直接安装。这边是负极，然后正极。电芯我们两头都贴了轻颗纸了，电池装好了，正负极没有错，就开始焊接。电芯焊接完成，我们再焊回原来的点位，看看我们的焊接强度，敲一下，可以啊，不会脱落的。非常牢固的。然后按下电量显示，可以点亮一格电，原装的充电器，测试充电，可以，充电是闪灯，没有问题的。测量一下内阻，全新的，看看内阻有多低，34副测电压。第一组3.696 3.694 3.696 695
695，压差是0.002，一致性很好。好的，朋友们，这个电池呢就是维修完成，它现在的容量是6.0。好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感谢广东阳江粉丝支持。